大他不要看手机了，我们开始吧，不然都干不完了。哎。今天要和妈妈干一件大事。Hello，亲爱的家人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周妈。我虽然在城市里读大学，但是我从小在西藏农村长大的。平时呢，假期之类的都是在家里，帮父母分担一点家务活之类的。之前从内地过来到我们家做客的那位朋友非常喜欢我们家的这些坛子，然后他想要一个，我就准备给他做一个。这些坛子呢，都是我妈妈手工制作的，当然我也会一点。在西藏农村，几乎所有的女生都会一些织布的技术，很多观众看到我们家的毯子表示非常的喜欢。之前一直在拉萨培训，因为妈妈农活比较忙，所以回到家后才能和妈妈一起织羊毛毯。现在呢，我们准备先弄那个经线，弄经线的过程是非常复杂的，长度是这么长的。你在哪这吧？哦，听见。经线是纺织前的一道工序，经线比纬线要细，比纬线结实。先准备经编织线，卓玛现在只能当妈妈的副手。我这项工作叫拉线。手工羊毛毯是西藏的一个特色，因为藏族家庭很多都养羊，羊毛就会自己拿下来织。还有做衣服，比如说藏袍啊之类的，都是我们手工制作的，也是纯羊毛的。我这个拉线人的技术也需要杠杠的，不然的话那边乱挂的话那又不行。我现在就休息一下，今天太阳特别的大，然后还是挺辛苦的。西藏只要不是专业养殖场，藏族家庭一般不会把自己养殖的牛羊卖出去。在西藏最喜欢吃羊肉的地方也是日喀则，所以日喀则的羊毛相对来说也是最好的。我们现在已经挂完一半了，这些线一一的挂在这个经线上面，一一的绑在这里，由他来做。这个我不会，我只会在那边串来串去。妈妈的手真的太巧了。经线终于搞定完了，来欣赏一下我们的杰作吧。呀，看出去在你用了，你就懂一道，用一遍道。哦，用一遍道，对。这嘛，过去这个那录几遍的，那弄那天那你那个样式的。用一道。跳下来，我撑不住。hati ma friends, tati villersi. Oh. OK。经线现在已经弄好了，然后后面就把那个卷上来之后呢，就架到那个绑着的架子上面，成功的卷完了。完成后，妈妈和奶奶一起准备编线。原线呢是这种的羊毛，就是特别的柔，这也是我们自己家的羊毛，然后经过这种，我就打出来毛线。毛线是这样打出来的。奶奶负责把羊毛线打出来。这个呢是已经打完的毛线，原先是这种的羊毛，这些呢都是自己手工打出来的羊毛，已经打出来的毛线，这个也是打在棍子上面的，这个叫尾线，串好在那个线中间，然后转来转去。妈妈准备开始做我不会的工作了，我坐在旁边好好学习。具体过程还会拍视频，大家敬请期待。好了，那今天这期视频呢，先就到这里结束了。太阳都快要落山了，然后我还有忙别的。那我们明天的视频再见，拜拜。卓玛会好好努力的，关注我，了解真实的西藏。让我们忙起来吧。
Hello，今天看不上左美眼亲爱的家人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周妈。昨天没更新是因为我帮别人去盖房了，然后就没法更新了。在西藏农村这边，如果我们村子里的一个家庭有盖房的话，我们全村人都会过去帮忙的，这是一个传统。最近呢，在忙一件大事儿，牦牛的那个牦牛的毛做的吗？牦牛的毛，或者是那种有山羊的毛。哦，这些色也是我们自己调的色，自己染的。哦、对，那这个黑色呢，也是自己染的吗？黑色是本来是那个本身的黑色，对，牦牛的那个本身是那个嘛。有位朋友喜欢我们家的羊毛毯子，所以我和妈妈给他做一个新的。前几天已经把准备工作经线、纬线给弄好了，而且上到了机器上面。这个呢是我们昨天弄完的经线，已经在这个线轴上面卷起来了。纺织的基本原理就是经线和纬线按一定的顺序以一定的密度交织。经线是架在机器上的按一定的顺序排列的线，线的根数决定了布的幅宽。这个架子就是我们纺织的机器，也是手工做的，这是木头。现在的工作就是机器操作了，这个只有我妈妈会，妈妈还需要学习才能精通。西藏纺织技术最早起源于卡若文化，这是西藏最早的新石器文化。早在那个时候，西藏藏族的祖先就使用动物的骨针、骨角锥、皮毛等工具来制作衣服。传统的纺织机都是木工手工制作的，它的主要部件有这个是钢口，然后这个呢是轴轮，然后这个是蹭，还有一个脚踏板。这个脚踏板也是很有讲究的，每个脚踏板和一个蹭是相连的，两根蹭为一对，挂在纺织机上面的转轴上面。这个呢是线轴，然后这边的呢这个是布轴。这些呢是现在已经织完的，红色的是边线的，就是为了好看。它的厚度呢也是非常厚的，就是毛茸茸的，不像那种毯子。就它厚度是非常厚的。随着吐蕃时期的建立，西藏进入了农牧业的时代。西藏的人学习了各种的纺织技术，结合自己的开发，形成了独特的羊毛纺织技术。纺织是一项古老的手艺，对于藏族来说，农业、游牧、牛羊毛纺织是我们的三大传统产业。西藏纺织分为卡甸、邦甸、俘虏等等。邦甸就是色彩的围裙，之前在妈妈的视频中给朋友展示过。而卡甸就是牛羊毛纺织，整个西藏当属日喀则江孜县的技术最好，被誉为卡甸之乡。江孜卡甸文化传承了1000年，几乎每家每户的女生都会。看到妈妈的技术这么好，而且我们江孜又是最好的，内心的自豪感不言而喻。这个呢是纬线，就是平时我们做那种帐袍啊之类俘虏的时候，就是用梭子，然后穿梭在经线中间。但是这一次是毛毯，所以直接穿在这个木棍上面，直接穿梭在经线中间。西藏的纺织分为很多种，以后的视频有机会都给大家介绍一下。今天主要给大家看看把线上的机器后的操作。制作一个毯子远没有那么简单，感谢大家的喜欢。在纺织机上纺织的过程看似比较简单，但是之前准备的经线和纬线的过程是比较复杂的，要经过数道的工序才能完成。之前呢，我因为在学校，然后妈妈也以后比较忙，就拖了几天。然后我现在已经回来了，我们现在开始织一个羊毛毯。好了，那今天这期视频呢就到这里结束了。等这个制作完成之后呢，我就给你们看一下这个什么样子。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下期视频更精彩。